这一次他也确实是很好的把自己打扮了一下，把头发绑成了一个低马尾，露出了漂亮的五官，额头上还有一些零散的刘海，起到了一个修饰脸庞的作用。耳朵上面戴着的耳钉是非常小巧的样式，达到了一个点缀的效果，会让整个人都显得更加的精致了一些。他身上穿着的是一条粉色的裙子，一字肩的款式，很好的让人们看到了他的事业线，也感受到了他性感的一面。把自己的锁骨和肩膀露在外面，是会散发出浓浓的女人味的。淡淡的颜色也是很好的展现出了他的少女心态，看得出他在平时的时候保养的也是非常的不错了。画上了一个精致的妆，就格外的迷人，一点都看不出他真实的年纪。裙子的设计还算是挺简单的，中间是有着一个收腰，可以把他身材的比例给分割开来，腰部的线条也就会随着得到提高了，把他的小蛮腰给衬托了起来。裙摆的样式也是不规则的，前短后长，很好的把他的小腿展现在了人们的面前，细细长长的应该是会引起好多女孩子羡慕的目光了，也看得出他对自己的身材管理做的也是比较严格。脚上踩着的是一双粉色的高跟，和这一身衣服很好的融合在了一起，也给大家的视觉带来了一种和谐的效果，看上去是格外的顺眼，拉长了他的身形，也让整个人都显得十分的高挑了。而聂远的装扮就简单了很多，穿着的是一套格子的西装，比较经典的款式，不管是处在什么时间都是不会过时的，很好的展现出了他身上的这一股男神范。在脖子上系了一个黑色的领结，让整个人都显得格外的正式，对着镜头卖萌的样子也是特别的可爱的，难怪能够得到这么多人的喜欢了。看过了这一个简短的介绍之后，不知道你